老公拿点水。来，这小瓶不错啊。这是我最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囤的，一瓶还不到1块钱。现在新用户下单还能立减5元呢。你点评论区链接，或者左滑进入抖音商城，点击第2行第4个，进入秒杀频道，吃的用的都只要几块钱。哎，强了！我不会弄这个。把那后面那个搬掉。